能打的。俩劫匪此时也异常嚣张，这把肯定稳了。一个臭小鬼还想着兴风作浪，简直是痴人说梦。可眼下还真有看热闹不嫌事儿大的。一个方脸女人嚼着口香糖和绑匪叫嚣着：“我劝你啊，还是快点住手！”绑匪也是不惯病，直接用枪子让他乖乖闭上了嘴。等绑匪终于收完了手机，为首那人居然主动联系起了警方，并勒令他们释放自己的同伙。如果警方不答应，那每小时都会有人命丧当场。柯南立刻反应过来，他们正是1个月前的珠宝大盗，而绑匪想用这车人的命来换同伙的命。可眼下他们身处封闭的车内，又都手无寸铁，究竟该怎样将绑匪制服？柯南也一筹莫展了。但就在这时，意外来了，只见2条长腿左右交叠，瞬间将绑匪绊了个狗吃屎。这可把大家吓得眼睛瞪得像铜铃。绑匪刚想发作，不料朱棣立刻撒着娇抱住了劫匪。殊不知劫匪这次真的要踢到钢板啦！很快歹徒挟持的公车被警方锁定，可看着歹徒手里的枪，如果强行救援，一定会有人死亡。最后警方只